那你要怕出去人家笑他说你腿怎么那么粗？考高中的时候还特别去挑那种高中不用穿裙子的高中。为什么？因为他可以穿着长裤遮他的丑。这么在意？对，这么在意到这种程度，这个已经到心理上都已经有变化了。所以这个是很极端的一个例子。那所以就说这个我们现在社会文明进步以后，大家生活水平都改善了，所以我们会对自己的 body image 就整个外观的形象很在意。那这也是难免的事情，所以我们就 Nobody want you， Nobody want you。那我也一样哎，你知道我在学校学的是秘书，就是我毕业之后是要当秘书。可是你知道。我怎么真的娶那些年轻的美眉呢？所以你知道我为什么进演艺圈？我就想说啊，算了，我进演艺圈。你找年纪大一点的董事长就好了，还有更小的美眉啊。对啊，然后所以我才就是想说，哎，演艺圈比较自由，而且你讲好像是找不到工作才进。可是我那时候真的是这样想哎，我就想说，我都去一般的公司上班，我必须要穿那个套装什么，那我买不到那种套装什么，然后我就尽量会找工作的时候，我就去找。比较自由的，然后我就想说，哎，娱乐圈还不错，它就是比较不受那个限制。对，那你遇到那种跟你的身材有关系的那些糗事，你都怎么说服自己说啊，这个没有什么，你去接受它？比如说你去钓虾场的事情。我跟你讲，钓虾场那个真的很好笑。你知道最近不是有一个茶类的广告吗？一群3个胖太太在打牌，然后我补发仙那个啊，你知道最后那个 idea 是偷我的。因为那个椅子夹起来就是我在钓虾场发生的事。因为你知道胖子啊，我们都活得很小心。像我如果在录影的时候，我都会看一下这个椅子有椅背，我就会开始那个测量它的距离，我屁股坐得下坐不下。如果坐不下的时候，我就会开始说，哎，我觉得我不适合坐这种椅子。对我就会转换。然后那一次就是钓虾场，我看。那都是那种塑胶椅啊，有椅背矮矮的嘛，然后我就看一下，我说可以，我就这样慢慢的，刚好然后你知道我坐下去钓3个小时，我一步都没有起来，因为我觉得起来工程很大，然后我这边钓完之后，那钓完你总是要去烤，对不对？然后我就大家都弄好了，我就要站起来，我还很小心的挪一下，就站起来的时候。椅子跟我屁股起来了，就粘在我，因为他的椅背已经卡住了，对，所以他搭飞机都坐头等舱啊。就搞不的。你知道搭飞机也是，你坐经济舱的时候，我有一次吃饭，我觉得你坐经济舱有一点困难吧，所以我会尽量就是找比较瘦的一起出国啊。因为有一次我跟你知道唐娜的助理，他也是比我还快，然后我们2个一起，我们出国去宣传，我们俩坐一起，你知道我们吃饭怎么吃吗？餐来了，谢谢。吃饭都是这样吃。隔壁，因为我们手放不下来啊，我们2个手都是这样子，然后这样吃，你知道吗？我给你们一个很好的建议，你们2个人可以买3个位置。对不对？没有，那时候电影公司没有经费，对。而且你知道吗？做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手把不是都可以拿起来吗？对啊。我们就会觉得我们的手把一直在漂浮，因为它就自动这样子翘起来，因为都被我们的肉挤起来了。哦，辛苦。这样子你还不减肥？减不下来啊！真的可以啦，可以吗？我真的有一次，你知道断食，我断了快1个礼拜，我1公斤没有少。我真的只有喝。但是我等一下我补充一下，谁可以让他瘦下来？等一下，他刚刚有讲到一个重点，你有没有发现他喜欢坐？我发觉胖的人有个特征，到任何一个地方就是要找椅子坐。他不喜欢走。对，不喜欢走路。胖子的人如果能够多站一站，多走一走啊，我跟你讲。你从新陈代谢上就会改善，运动量增加，这是很重要的一点。你要改变一下。我问一下，就是说，事实上这个肥胖会造成的一些疾病哦，这边有一个什么脑中风啦，什么动脉瘤，什么有人胖破裂啦，对不对哈？那个都要非常的小心哦，这个跟肥胖都有关系，这个就不是美观的问题了啦哈，这会影响你的生命呀。哦。有关这个肥胖相关的疾病其实像刚刚讲的学生大一的新生就那么多问题我们看肥胖会造成3大类的疾病，第一个代谢相关的我们都知道再来是压力肚子里面的压力增加，还有机械性的压力。刚刚邱医师机械性的压力，刚刚邱医师讲说退化性关节炎久了关节受不了，机械性的
所以荣祥的关节已经快坏了。可是你知道吗？就是我那时候要去减肥，我就想说我要去跑步或者是干嘛。可是那个医生也跟我讲，你不能跑，不能跑，因为你我太重，其实对膝盖你只能在游泳池里面走。尤其是年纪大的，像我有一个手上有个68岁的，那他已经换过关节，你知道吗？然后他想要再换，可是医生觉得危险性太大，叫他减肥。那我就觉得说，哎呦，68岁啊，那我会代谢就慢呢，你知道发多不？哎，他还是2个礼拜标准这样，2个月标准瘦8公斤，健康的瘦。所以那个关节还可以继续用到。所以你要吃阿钙啦。我今天有阿钙。我们常常讲说运动333里面有一个3，第3个3说心跳达到130，其实像对你来讲就不可能，你做不到，对不对？所以我常常讲一个道理，就是多站一站，走一走，你就可以增加热量消耗，这样你做得到。对，我们可以甩一甩手啊，我教那老人家也是甩甩手啊，早上多个15分钟的运动，然后傍晚的时候不要晒太阳太累了，就因为怕他这个中午太累，平甩功。所以呢，这个实际上影响的就是说你的关节的问题，还有你的下背痛 ，OK 哈，很多人那个下背痛跟肥胖也是有关系的。可是最怕的还是这种脊椎痛来的燥啊一块。像冠状动脉心脏病的心脏病啦，它中风了。很多名人嘛，像我们唱歌的马大哥对哈，一不小心胖打下去心脏病走掉。还有一些企业家一打下去留下几十亿财产的，然后就中风。给国税局。对国税局。所以这个就是平常就要。因为我们肥胖的危害分成可逆的跟不可逆的。可逆的可以你减肥了会好，还有减减就好啊。你要是不处理，要变成不可逆的，就像到中风的、心脏病的，或者产生癌症的，还可没服啊。对啊，有人因为太胖啊，结果他眼睛中风哎。有瞎掉了，眼睛会中风。规个中风啊，耳朵也会中风啊。对啊，种看无，就你把就种看无。这个对不？你来看麦啊。这个是眼睛的视网膜的血管图这个血管这么多，你只要不小心这边塞了胆固醇，那个眼睛中风，胆固醇会在眼睛会塞住，对不对？全部啊，只要有血管就有血管的地方都会有啊。所以我会想说，你怎么把自己胖成这样？会不会太瞎？不是太瞎，是真的瞎。真的好恐怖哦！那慧珍 K B 讲哈，也感觉伊。就有认同感，对，龙头朋友，因为他在美国真的不胖，我跟我可以散，不要。老外会说我们的饮食，我跟你讲，接下来跟各位讲，我们饮食西化哈，我们就要接受这个事实，颜色越红哈，表示越胖 ，OK 哈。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张是1995年，当时美国哈，1985年，属于比较胖的哈，就颜色比较深的啦哈，蓝色这个不多。大部分呢都是白的，表示那个州呢肥胖比例不高。到了1995年，10年而已哦。你看，有的时候才已经变黑啊，愈深就是愈肥，对吧？哈，那个是蓝色系的部分。到2005年呢，全美国只剩1个州有蓝色系，其他都已经是肥胖色沦陷了，都沦陷了。OK， 这州较善良 ，OK 哈。不过那把是2005年的代志。这是2008年，再隔3年而已哦。OK 哈，你就发现红色区域增加了，红色区域增加。你看，本来2005年的时阵，红色区域只有局限在这边哈，对不对？现在连这边都有了。OK， 恐怖的事情，这是2008年。哎呦，我们再来一个，这个是现在，哎呦，去年了，好，去年归平啊。哎呦，全部沦陷。按说每个人没有人全部沦陷，这几个还有白的，还不断了。但是数据不够数据不够，就是调查结果还没出来。我以为真的没住人呢，我也是以为没住，人口太少，规矩不断了。你都满江红啊，所以全美国人大块啊。所以如果慧珍去那边，真的还是算瘦的。没有，我真的去那边，我有一次去纽约，拍戏18天。你知道第1天去的时候还看得到眼睛，然后回来看照片的时候，第18天拍的眼睛已经一条线了。都逛不把揪啊，因为米加拢加大，对，全部是加大，哈，那都是大分量哦。哦，一概可以，我想讲吃沙拉哈，较健康嘛哈，就点了一份沙拉，就他来了一个沙拉叫田园沙拉啦。哎呦，田园的哦，反正就是 green salad，OK 哈。我是讲，我是人呢，你哪把我当做牛在吃？一盆的那个草啊，那都丢了哈。疯了吗？然后呢，我想说我们去吃个意大利面哈，我点1人份的哈，我们可以3个人吃，1人份的意大利面这么大一份，这样是，这才1人份
是美国人是疯了吗？啊，美人姐，我跟你报告一下，我最近刚从 LA 回来嘛。啊，对对。啊，人可以作秀呢。嘿，对。今天请到巨星啊，募款啊，去募款八八水灾跟海地震灾募款的一个活动，然后去到那边，你知道吗？